台湾最强的城市不是台北，很多人一提台湾最强城市就想到台北，但如果你把时间拉长看未来，这个答案可能完全不一样。这份排名我们从第5名开始看起，第5名是桃园市，很多人对它的印象还停留在机场，但真正可怕的是，它把门户变成了引擎，国际航线、物流枢纽、工业聚落和人口流入全部叠加在一起。它不像台北会包装，也不像台中那么有存在感，但它极度务实，白天产业运转，晚上人口增长，供应链不断扩张，现在连高科技企业都在这里布局，它已经越来越像下一轮增长的入口。第4名是台中市，很多人觉得它生活舒服，节奏慢，但台中的底子其实非常硬，精密机械、工具机、自行车、零组件，再加上港口运输，一整条产业链环环相扣，看起来松弛，实际上极其高效。它是中部真正的产业核心，也是最容易被低估的制造重镇。第3名是台南市，很多人还把它当作都，但现在的台南一边保留文化，一边快速拥抱半导体产业，高科技制造不断扎根，产业含金量持续上升。这种城市最可怕，看起来不急不躁，却在悄悄完成超车。第2名是台北市，台北当然强，资源、金融、医疗、教育、媒体全部集中，是机会最密集的地方。但问题也很明显，空间已经接近天花板，房价高企，竞争激烈，它赢在现在，却未必赢在未来弹性。而第1名是很多人没想到的新竹市，这座城市不大也不热闹，但它把研发、制造、人才和高薪全部锁在一起，半导体产业高度集中，工程师密度极高，一颗芯片撬动全球市场。它不是靠人多赢，也不是靠名气赢，而是靠技术和结构赢。所以你会发现，一座城市真正的实力从来不是看它有多热闹，而是看有多少人愿意把未来压在这里。因为城市竞争拼到最后，比的不是现在，而是谁更能代表未来。